大家好，我是修丰田皇冠凌志的老苏。因为我们南方天气这段时间雨水比较多，所以今天的主题都是方向机进水，因此方向过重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看看具体是由于什么原因会造成这个现象，我们要如何去避免这个事情是发生的。我们一台、两台都是拆方向机下来的，维修的都是由于方向机重。亮那个 PS 灯的其实我们这些方向机相对来说，电子方向机是相当稳定的。由于什么原因呢？大部分都是由于这些防尘道烂掉进水，引起里面的电机短路，造成亮 PS 灯的。如果时间长的情况下，可能会更严重的造成这个方向机走水、生锈、磨损，这个损失就会比较大了，要整条方向基本上废掉了。如果你发现有亮 PS 灯的情况下，要及时处理，及时清掉里面的水渍，把防尘道换好，就基本上解决问题了。如果你时间耽误了，就好像这一条一样，基本上是报废了，没得修的。我们现在这条也是由于进水造成里面的一个短路，所以它就会亮灯的。你的车行驶过程中是否也会引起这些故障呢？评论区留言，关注老苏，分享更多的维修保养常识。谢谢。